是专门放沙滩玩具的地儿，就是好多人来玩过之后那玩具就不带走了，就放在这里头。有的那个家庭呢带小朋友来了没拿玩具忘了带了，就可以到这儿来取用，就你走的时候呢自觉的把东西再放回来，其实这样还挺好哈。前边这片海域是佛罗里达州西岸，也是墨西哥湾，这里不远处就是著名的清水市，这里的海滩也和清水市的海滩一样的洁白细腻柔软，海水也是一样的清澈碧绿。虽然这里的纬度不到30度，我们很幸运这几天的气温并不是很高，阵阵的海风吹来身上感觉很舒服。这一溜排开的四把伞是我们的人。大家好，今天是我们到这个佛罗里达的印第安克罗斯比奇的第三天。我们这两天呢每天都会到这个海滩上来玩，以前我们也到这个佛罗里达来玩啊，孩子们都说是没玩够，每次回去都会说没玩够。这次呢我们就想说哪儿也不去，来了以后就到海边来玩，就让他们玩个够。不过呢今天都已经玩了第三天了，感觉这些小孩们啊还是玩不够。宝宝你想挖什么呀？正在弄点东西呢。弄什么东西呀？弄点东西。赶明儿去当那泥瓦匠吧，看见弄得还挺像回事儿。咱们孩子齐了，这个是路易最小，路易。卢卡斯是天天的挖坑，昨天就挖了一个深坑，今天又来接着挖。嘴又白了一圈，怎么回事啊？喝酸奶了？对。哦。看爸爸一个线果白。哦。这还有巡逻，安全巡逻。警长。哦，警察呀。海边散散步。嗯。看看这人要干嘛？把飞盘玩得挺好。这两个人在玩滑板，咱们看看他们技术怎么样。不错嘛，玩得挺好啊。每次来到海边看看这些晒日光浴的、玩着各种运动项目的
还有我们这些挖沙子挖到忘我境界的孩子们啊，看看这些在瞭望瞭望一望无际的大海，就会心里特别的开心痛快，心旷神怡，什么烦恼都没有了。您是不是也会这样呢？